回来后，我们一起看天气。台湾的风雨好大哦，尤其是东半部、还有北部、还有南恒春半岛。其实台湾风呢没有来台湾，我们是受到它很外围环流的影响。这个风雨呢不会小给台风来哦，没有在暴风圈，但是外围的影响还蛮大的，请大家提高警觉。预期呢影响到礼拜三东半部还有北部的雨势，沿海呢要注意强风、山区的雨势。那下周末呢还有一波东北风会接近温度会整个下滑，所以各位有没有看到圆规台风没有来哦，是从在这边西边这样过啦那北部来说的话是受到很外围环流的影响，那配合上这边呢有一个高压下来之后，它的压力梯度特别大，所以风势特别的强。那南秀台风呢对台湾没有什么影响啦它很快就会转弯。那目前来看的话，这个降雨呢都是以北部还有东半部为主，会一直延续到整个东半部都会下雨哦，要注意一下。你看这台风中期在这个地方会慢慢的接近的雨势岛的北边，然后整个台湾呢就受到它外围环流水汽的影响。虽然只有发布巴士海峡的海上警报，但是其实各地的风雨呢还会蛮显著的，请大家提高警觉。纵使呢没有发布这个警报但是这样的环流呢的确对我们东半部、东北部会造成蛮大的这个影响，雨势呢有到豪雨等级以上的水准，请大家留意一下。预期呢会到礼拜三你有没有看到这个水汽？礼拜四、礼拜五就会慢慢的缓和一些那要注意的就是说周末可能在周末的时候有一波东北风会南下现在的预测是在礼拜六、礼拜天的时候，整个温度呢就会下滑这降温会有一点感觉尤其北部跟东半部的朋友要稍微留意一下。不过这波呢是属于比较偏干的东北风，比较不像是伴随很多水汽的东北风这个影响。那预期呢会有几天的这个降温的幅度啦那所以这2天呢注意一下，就东半部的降雨，还有北部、东半部还有恒春半岛。这个风浪呢，沿海的风浪会比较大。那台湾海峡沿海的风浪也会蛮大的要注意一下。虽然台风没有来也不在这个暴风的警戒区域内，当然大家习惯人家在圈圈就要警戒，但事实上有时候的状况不是这个样子所以这2天呢，东半部要注意一下，会有显著的降雨从这个新北市的山区。到宜兰或是桃园或是花莲、台东都要注意一下。那西半部呢，相对的就好一点点，就是偶阵雨的形式，所以这几天呢要注意一下。那预计呢，这个温度呢，到了这2天都降下来了没有到过30度。礼拜四、礼拜五呢，相对的就还稳定，然后到6日呢，就整个温度就会降下来了，22、23度到24、27度，就是这个就有点秋天的秋凉的感觉。那中部呢也是如此啦中部的温度也是真的就是开始有一点点下滑，但是没有像北部那么明显。南部来说的话，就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一点点而已所以请大家留意这段时间的这个变化，务必呢在沿海的风浪或是雨势，在敏感脆弱的地方呢，一定要稍微多留意一下。以上是今天天气。